大家好哈，我是耳鼻喉科张根元医师。那我们在门诊结束的时候哈，都会选择今天门诊一个比较经典的一个案例来跟大家分享一下说一些典型可能病人会遭到的困扰和如何就是在医院寻求治疗这样子。那今天跟大家分享的一个case 是一个5岁的小女童。那她主要就是说常常会有一些问题，就是晚上睡觉的时候睡得很不好，然后都会张口呼吸、打呼、鼻塞。那常常有时候睡到一半就会容易好像吸不到气的一种感觉。那张口呼吸、打呼嘛，那常常一感冒呢就会容易鼻窦炎，然后感冒啊、咳嗽啊就会很难好这样子。那常常只要感冒的话，晚上睡觉整个鼻水就容易塞在鼻子后面，所以说你听他呼吸的时候都会有一些鼻水的声音。那其实爸爸妈妈一起睡也会觉得这个真的是晚上一直咳嗽啊，然后每次都要搞一两个礼拜，非常困扰这样子。那今天这个 case 是小儿科因为这个小朋友常常会有这个感冒常常感冒鼻窦炎的问题，转到我们这边来做进一步的检查。那我们在耳鼻喉科通常听到这样的症状就会想到说小朋友有没有可能是一个腺样体的问题啦。那腺样体它是什么部分呢？它就是说在鼻子到鼻子的最后面到喉咙的这样子的一个转角有时候小朋友在这个地方会长一颗类似息肉的一个部分。那有的小朋友的腺样体比较小，它就没关系，它就比较不会有这个阻塞的问题。可是有些小朋友的腺样体很大的话，会造成说他睡觉的时候呢，容易就是造成鼻子后面阻塞，然后张口呼吸。张口呼吸久了之后，你在牙齿在生长的时候，有可能会门牙会往前凸，会有点龅牙。那常常就是晚上会有一些就是鼻塞夜咳的一个问题。那他嘴巴如果他鼻子后面完全塞住的话，有时候嘴巴要同时讲呼吸跟吃东西他吃东西也会比较慢，那也会影响到他生长发育。那还有就是晚上睡不好的话呢，白天的精神状况也会比较差，学习力稍微应该都感觉起来都会有受到一些影响这样子。那我们通常在门诊因为小朋友年纪比较小嘛，有时候不一定我们有办法做一个内视镜，从他的鼻腔去看他后面的一个状态。所以说我们通常会先拍一张 X 光来看一下后面可不可能有这样子的一个问题。那这个就是一张就是小朋友5岁小朋友的鼻子的 X 光啊，我们可以看到鼻腔后面的这个地方这是鼻窦。那鼻窦看起来黑黑的里面是干净的，可是后面可以看到有一团东西卡在这个鼻腔跟喉咙的转角这边。那这个就是一个很典型的巨大的一个腺样体我们可以看到说它这个腺样体多大呢？它这个腺样体观长就大概4公分左右。它几乎把鼻腔后面这个空间完全阻塞啊。那所以说白天的话，他鼻子后面其实就很难呼吸，他基本上都要用嘴巴呼吸。所以说有时候我会看到小朋友的时候，平常看前面的时候嘴巴稍微张开，然后眼神因为晚上睡不好嘛，有点就是好像呆滞这样子，或者是觉得没有精神。那有可能就是因为鼻子后面都塞住，他必须要张口呼吸造成的一个困扰这样子。那我们的嘴巴就是张口呼吸，有时候细菌病毒直接从嘴巴到喉咙就容易造成这个很容易就是会上呼吸道感染因为我们鼻腔有一个温暖潮湿过滤细菌病毒的功能嘛。那它如果直接从嘴巴进去的话呢，就会容易感冒。那只要感冒呢，有时候呢分泌物多呢，鼻子的分泌物被这一颗卡住下不去呢，就容易造成鼻窦炎甚至鼻水就会一直感觉就要拖很久才会好这样子。那我们可以用一个简单的图跟大家说明一下，就是说我们的鼻子基本上是这样子嘛。那鼻子从侧面看的话呢，鼻子的后面呢这是脖子，鼻子到这个咽喉的地方有一个转角，这样有一个转角。那这个是鼻子后面的软腭的地方这是舌头，这是舌头的部分。那所以说我们鼻子的呼吸道是从这边到
也到这边下面，这是到气管嘛，气管的地方这样子。那这一颗呢，就是长在这个经过的这个转角转角这边会有一颗像腺样体的一个部分。那所以说，像这个 X 光照出来，它的腺样体大概就是这么大，非常的巨大非常的巨大。这种小朋友光连白天啊，他鼻子后面都不太能呼吸这样子。那所以说呢，像晚上睡觉躺下的时候，对不对？我们的鼻子啊就会有一些鼻水嘛，然后鼻水呢会下不去，会掉底下。那它下不去的话呢，如果累积到一个程度呢，突然下去，小朋友通常就是有可能会咳嗽，或者是醒过来这样。那醒过来之后呢，吸不到气呢，有时候就会觉得难以呼吸，难以再入睡。那白天的话呢，这些鼻水卡在这边呢，有一些小朋友就容易清喉咙，清喉咙。那有时候也会造成小朋友彼此之间社交程度上的一个困扰这样子。那当然这一种情况，如果它是一个结构的阻塞呢，我们有时候吃药啊，还有吃药的效果通常比较有限，因为你只是吃药就是让这些鼻水变少而已，可是它后面还是有一个结构的阻塞。那真的太明显的这个阻塞的话呢，有时候我们必须经由手术的方式来做解决这样子。那这个小朋友呢，刚好就是因为在门诊他可以做内视镜，所以说我们就从鼻子进去做了一个内视镜。然后我们可以看到说，前面的鼻道都还 OK， 下鼻甲这个地方基本上都没有这个就是被阻塞这样子。那可是呢它的这个在后面一点呢，你可以看到有一颗很明显的这个腺样体增生，这个就腺样体增生。鼻子后面正常来讲，这边是一个通畅的鼻道，可是它刚好有一颗类似息肉的东西挡在后面，造成它空气下不去这样子。那这样子的话，造成它鼻塞的情况就会很严重了。那所以说呢，我们在这个门诊沟通完之后，跟父母告知有这样子一个状况之后呢，我们通常就是会建议接受一个手术的治疗。那这个手术呢，必须要在全身麻醉下进行。那它是一个比较微创的手术，它是用内视镜从嘴巴和鼻子进去，把这样子的一坨腺样体呢，把它用平这样子。那只要用平完之后呢，它呼吸的通畅度就会改善很多。那有时候腺样体很大的话呢，我们单纯从嘴巴把腺样体的下半部清掉之后呢，还不够。所以说有一些开完刀之后，他小朋友的鼻塞的症状呢，并没有改善的很明显呢，是因为他有时候因为这一颗腺样体太大，它在腺样体的上端的地方还有一颗这个就是顶部的地方还有一坨在上面像这个小朋友呢，他开完刀之后呢，还有一坨在顶部的地方我们是用旋转刀先把它的腺样体把它清除掉，然后之后呢涂一点防粘连凝胶，然后呢会再从鼻子进去呢把它顶部的顶端这一颗腺样体顶端在鼻子的后面的地方呢把它清掉，这样子呢才可以得到一个呼吸道完全的通畅。那这种小朋友开完刀之后，当然一刚开始醒过来的时候会有一点会哭闹啊，但是通常就是哭闹完了之后就是就会开始睡觉。那我们只要注意他呼吸道的通畅的一个情况没有问题的话，对不对？通常他都会会有一个睡得蛮久的，因为他长期就是被睡眠剥夺，所以说开完刀之后，他可以从鼻子呼吸的话，你会发现说他在1-2天内会发现他开始比较不会张口呼吸，也比较不会打呼，然后呼吸的通畅度就会很顺畅这样子当然睡眠剥夺要让大脑休息一段时间，可能你会发现他睡眠的时间比较久，但是1-2天之后恢复完之后，你会发现说他白天的精神状况也会好很多。那就是注意力还有就是对一些学习的理解力都会有改善的一个情况这样子主要是呼吸的顺畅对他生活品质、睡眠品质都会有一个显著的一个帮助这样子也比较不会常常因为感冒鼻窦炎就造成就是一直反复的就是症状持续，然后一直就是吃药也没有很明显的改善这样子。那所以说呢小朋友如果有一些症状，譬如说呢张口呼吸、打呼，然后常常睡觉的品质不好、鼻塞，那常常感冒之后就容易鼻窦炎，然后时间也会拖蛮久的
那甚至张口呼吸已经有一点门牙龅牙的一个问题这样子，那可以来耳鼻喉科做一个检查，看看说是不是有一个腺样体肥大的问题。当然不是每个腺样体肥大它都需要做手术的处理，但是我们可以评估完之后，再根据小朋友他的临床症状，可能有时候没有那么严重，先给予药物看看他的反应。那有时候真的太肥大，已经明显阻塞的话呢，我们已经困扰很久了，我们当然也可以讨论安排一个微创手术来把这样子的一个问题解决因为这样子基本上它对小朋友的一个症状的治疗是一个蛮明显的一个差异，这样子，那也可以蛮根本上的解决这样子的一个困扰了。好，那以上就是今天我们分享，就是小朋友腺样体肥大一个疾病的一个症状，还有检查的过程，还有就是我们在门诊中有时候需要做手术治疗的一个需要性这样子。好，谢谢。